大家好，我是潘阳平，欢迎来到这周的这个整体市场的周行情预测。那上周的时候，我们目前对于整个市场的判断基本上是正确的。那市场在上周以后出现了二次探底，但是在上周五的时候，市场传出了一些利多的信息，以及包括中概股的回升，所以说对本周市场，我预期本周市场整体会处在一个反弹周期当中，市场应该会见到本周的反弹高点。但是市场整体的这个趋势，我觉得只要政策面没有出现大的一个反转局面，它依旧很难说会彻底的进行一个反转，但是当下应该还是有反弹的行情。那重点目前说一下，近期其实南下资金其实呈现出一些明显的差异的。那南下资金在市场二次探底的时候是出现明显回升的，前几天都有接近30-40亿的流入，而且流入的个股来看基本上还是重新回流到了互联网个股当中，那主要是腾讯，其后是美团。但是我们也要关注到近期有一些资金其实在一些个股当中流出的，包括药明生物。那整体的这个医疗创新和 CRO 板块近期可能被市场做一个小幅的抛售，这是我们知道投资者在当下注意点的风险。那整体回看一下我们目前的一些恒指的走势。从周 K 线来看，上周是一根大阴线，所以说这周我预计市场会出现一个小的回升。整体的回升一般有可能会触及到五周线的这个位置，大概是在25700点附近。所以说这还是我们对投资者来说是可以值得稍微关注一下。但是整体的这个空头趋势在前期大震荡区间打破以后，我觉得以周 K 线的标准来看也是没有说是暂时性出现一个明显的回升。我们认为在这个25000点附近的低位，市场应该会在这个位置进行更多的盘整，可能要消化几周的时间进行做一个基本面的回升。所以说在当前情况下空头是依旧的，但是这周我们还是看一个反弹行情。然后目前重点说一下现在一些重要的个股，那也包括像我们在金股堂中间可能重点配置的腾讯和小米。那小米这周会公布它的一个业绩，同时也包括像8月25号的快手以及京东集团都可能会在这周公布重要的业绩。那这些业绩也会对市场产生一些非常明显的变化。那从目前的整体预期来看，我觉得快手可能会是一个例外，但是其他两个公司可能给出的业绩还是会是一个中规中矩，或者是偏向一点利好，基本符合市场预期的状态。所以说我们对于市场后续尤其是业绩层面导致的利空因素我觉得不用去过分的担心。那市场当下还是由信息面和政策面以及预期共同造成的这样一个整体性的利空的趋势。那重点还是说一下目前这周可能一些重要的板块走势。那今天的我们可以看到，其实今天是互联网出现一个整体性的反弹，但是我得说整周来看的话，我预计新能源汽车虽然今天表现的有一点弱势但是新能源汽车很可能在这周还是会是一个偏强的板块，包括像吉利、比亚迪股份赣锋锂业等等一些。但是除了恒大系是会拖累整个新能源汽车的这个指数以外，其他的新能源车包括产业链的主要公司依旧会是展现一个偏强势的色彩，这个逻辑和观点没有发生任何的变化。那还有一个板块目前也可以稍微值得重点关注一下，就是目前的国产品牌主要是以体育用品消费为主，包括李宁、安踏甚至361以及特步。目前来看这些公司都还呈现出一个业绩爆发的状态，那市场对于可能出来的半年报依旧会是非常的乐观，所以这种情况下应该会促使这个板块也是成为吸纳资金的重点。但是除了这两个我们以上说的重点板块以外的任何别的板块，在当下来看除了银行或者金融可能会相对来说走势趋稳的状态下，其他板块都可能会呈现一些负面的影响。那尤其是前期走势比较好的医药板块，那医药板块在近期由于受到国家集采的综合性影响，更有可能是受到 A 股目前整个医药板块整体回落的影响，所以医药板块近期呈现出一些资金流出的迹象。那我觉得近期的医药板块还是要做一个规避，不要过早的去介入，因为相对来说之前好几年的涨幅以后，这些板块积累了很多的泡沫，那可能当下会有一个挤泡沫的一个过程，所以说它的风险我们投资者还是要注意关注一下。
那其他层面来看，重点包括像地产，尤其是恒大系，依旧也是要做一个整体性的规避。我认为其中的风险依旧没有解除，所以在当下的市场，板块层面依旧只关注两个板块，那是互联网板块，可能是这周会是出现一个反弹的整体行情，大家市场应该是我们做一个适度的配置，但是整体趋势可能依旧偏空。如果是有做小恒指的朋友，本周市场在反弹高点其实是可以做空的，但是在最近反弹这几天当中是可以考虑做多的，但是投资者也要把握中间的一个适度的节奏。以上内容就是我对本周市场的一个整体性预测，感谢大家今天的收看，谢谢大家。